股票致富可以不凭运气，只要用对方法，跟对人，机会只给准备好的人。您准备好了吗？就让股市战将带领我们积极稳健的累积财富。欢迎收听股市战将，华兴投顾林和彦总顾问主讲，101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26号。欢迎收听 News 98新闻台，持续锁定的是我们的股市战将，我是桂花，赶快来邀请主讲分析师华兴投顾的林和彦总顾问。和彦老师您好。桂花午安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和彦。今天台北股市开高，持续再创历史新高，最终涨了194点，指数来到了19693，成交量有放大到5046亿。但是 OTC 指数是开高走低，请教一下何彦老师，怎么观察一下今天的大盘？好的，今天量很大，今天成交量超过5000亿的量，是大家按捺不住了，是三波金金的来啊！我之前就跟大家讲过了，3个月前没有来参加讲座的，当时我在演讲会场上面，我就跟大家预告，历任总统选举。涨幅至少25%以上，是有史以来总共7次总统大选嘛？李登辉一次，陈水扁2次，马英九2次，蔡英文2次，这次是第8次。那从前7次的经验里面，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答案：总统大选从选前3个月到选后1个月，总共4个月时间。多的话可以涨到30几%，少的话也可以涨到将近25%。从前面7次的选举里面，有看到这样的景象。那当时这次从16200点开始起涨，16200点开始起涨，如果以30%来算的话，会涨到哪里？你们有没有算过？21000点。哇，是。我当时在演讲会场上面。我把这个数字算出来之后，大家都说啊，不可能啦，是现在还在17000，怎么可能会21000？现在已经19700了，对，即将看到20000点了。是的，好吧，那如果说以20%来计算，因为7次总统大选里面有3次涨30%以上，有4次是涨20%到25%。那如果说以20%来计算，16200点。乘以20%，19400啊！我当时讲的时候还在17000，很多来参加演讲的看到19400，他也说嘛无啥可能啊，即马才17000点尔，那有可能19900？就现在来了，今天19721，依照这种气势。20000点，大家应该也不怀疑了，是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很多事情，你不要以你自己的看法下去评估市场。你的专业够吗？你在这个市场你看了多久？所以有时候，你那些行情都讲在前面跟你们听，我行情都讲的头前给你们听，值得你们去印证啊！我的话你们不要不信，尤其在大盘的部分啊，尤其。我看大盘是非常准确的。这个礼拜天2场讲座，礼拜天早上在台中，礼拜天下午在台北。这2场讲座爱来听。大盘涨到这里来，很多人已经慌了，急了，急着要买股票，因为生怕行情不会下来了。当你有急躁的心，是好事，也是坏事。好事在于。你有要想要赚钱的渴望跟迫切，这个就是一股原动力。那不好一点是，你如果一急乱追乱买，哦，那就很危险了。是。所以这2场讲座你来听，我要告诉你的是，三月的起涨股，拢无起到的，3个月要开始起的，我来告诉你，啊，我来跟你讲。你如果知道报名电话的，你可以一边打电话报名，一边听我的分析。哦，你如果没有报名电话的，等一下广告时间，赶快打电话进来报名。礼拜天早上在台中，下午在台北。三月的起涨股，
昨天美国股市又继续涨，因为昨天联准会开会，开会的结果联准会主席说确定今年会降息。嗯，啊，联准会主席原本对于降息一直都不敢很大声的讲出来，是因为担心通膨随时会再起来，啊，只是讲不会再升息了，可是一直都不敢讲降息。虽然市场对于今年降息，有人认为六次，现在六次应该比较不可能的啦，三次是目前市场的共识，可是联准会主席一直都三缄其口。那昨天终于开金口了，今年会降息。那光是这句话，昨天美国股市道琼涨75点，纳达克涨0.58%，费城半导体涨2.43%，半导体还是比较强。嗯，昨天半导体里面，尤其焦点还是在 AI 概念股的部分。啊，现在目前全市场重心都在 AI 身上，可是美国又有些重量级的公司跟 AI 比较没关系的，其实股价都已经回蛮多的。你看苹果，苹果已经够大了吧，对不对？对。苹果现在是仅次于微软全球第二大的企业。苹果股价这一次从将近$200，199.8，现在已经跌到169.2，已经跌掉30块钱了。30块钱什么意思？苹果的30块钱是10个月的低点呢，哇！美股四大指数还在历史高点，苹果已经跌到10个月的低点了。Google 也够大了哈。嗯，对。Google 是全球前三大的公司 ，Google 最近也跌掉一个月，从$155跌掉$131。131什么意思？131是最近6个月的低点。哦，所以美国虽然四大指数还没下来，因为市场焦点买气都在 AI 身上，可是除了 AI 以外的股票有很多都还跌蛮重的。特斯拉大家都知道嘛，对不对？特斯拉全球现在已经不是最大了，现在是第二大的。是啊，特斯拉电动车全球第二大，被大陆的比亚迪已经超车了。你知道特斯拉跌到多少了吗？嗯，多少？177。哇，从299已经跌到177了。虽然说道琼、费半、纳达克都还在历史高点，有意义吗？嗯，没意义啊，对吧？是没意义。对，如果不是当红的榨汁机，其实有些股票早就18667了啊，166K 啊，对，哦，已经都跌很深了。嗯，所以股票市场指数不是重点，重点还是在选股的部分。今天台北股市一度大涨295点，最后收盘涨194点。你知道今天跌的加速非常多啊？是。你知道今天上市的部分，上市加上柜424家涨，1221家跌，121家平盘。今天只有20%的股票涨而已，80%的股票跌或平盘。你看指数涨了194点，最多涨了295点，感觉今天好像哇，赚大钱的时候，嗯，其实不然啊。其实今天80%的股票都跌，而且有些股票跌得还蛮重的。今天台积电收盘涨25块钱，台积电就占了205点，联发科涨了40块钱，联发科占了20点，光是这两家就占了225点。鸿海今天涨了1块钱，鸿海也占了4点。日月光今天涨停板占了20点，所以光是台积电、联发科、日月光加鸿海加起来，加权指数已经是250点了。就加权指数收盘才涨194点而已，嗯 ，OTC 指数还跌0.38%。所以你如果看着指数，以为指数涨，你乱买，今天80%都是要赔钱的。是啊，今天80%都是要赔钱的。所以是跟大家讲，很多股票主力法人都在拉高出货，你唔好去乌白堆起关的股票，涨高的股票主力法人一出货完之后，你就套在里面啦、啊，你有套回来对啊？你看今天5046亿的成交量，
很多人已经按捺不住，转播拢冲了来啊！对，你知道今天跌3%的股票，嗯，跌3%以上的股票有多少？你知道吗？嗯、有多少？今天跌3%以上的股票超过300家。哇，是！不要说跌，今天跌3%以上的，超过300斤啊，超过300家。嗯，今天很多股票爆大量，尤其又大跌。你看今天富桥17万张，从涨停打到变跌7%。那富桥不会探金的公司，这次被人家炒那么高，你要跳进去，何必去这样做呢？对不对？对。今天上药1316上药14万张的成交量，从涨停杀到收盘跌4%，所以你去追这种市场人气股，很恐怖的。双红这次也炒很高了，差个100股的不会扣。今天从658一路杀到剩下591，大跌7%收市。所以你就相信林和燕嘛，跟着买底部的股票，底部的股票无风险，随时一补涨一上来，30%、50%就赚到了嘛。你何必随着市场在乱追股票呢？你也钱太多也没意见啊。是。那你如果是真的想要赚钱，风险意识要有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底部的股票，行情一起来，30%、50%真紧嘛。你看材料 KY， 过年前800块钱，一直叫你们买，一直叫你们买。这礼拜一1110，38%，2个多礼拜时间而已，是不是很紧呢？嗯。我们1100卖出，1095。到1100卖出，今天剩多少？940。是，哎、欸，我们1090块钱卖出哦。嗯，今天剩下940，一张差100块。礼拜一卖的，今天礼拜四，3-4天时间而已。材料 KY 给存高霸喜，650块啊！你们带进带出？有。我卖出，隔天还告诉你。当天卖出，我就当天告诉你了。隔天还有高点让你卖，那你有跟着做的，我不怕你跟啊。林和燕仁至义尽，买进也告诉你，卖出也提醒你，那你还不卖，我就没办法了嘛，对不对？今天940，就光是1090到940，150块，一张150万，十张就150万呐，啊，5张。75万，就短短2-3天的时间而已。所以股票会向买，爱向买，买底部涨高该卖还是要卖。林和燕带你进，也会带你出。材料 KY 我有 Q 到邓来，价钱上面价钱，稍安勿躁。嗯，买点到我会再进场。是啊，买点到我会再进场。你看微软，我们130买的，涨上来160卖出。上给22%啦，嗯，今天微软剩多少？141，哎，一张差2万，十张有20万呐嘞，是，10张就20万嘞，嗯，你看凡轩，我们135买的，我们先做汉唐嘛，对不对？哇，汉唐真的好不了不起啊，今天涨停板，对，今天汉唐已经358了，嗯，我们220研究报告给大家，在底部220给大家研究报告。现在已经358了，所以林和燕挑的股票你放心的跟，档档都是最好的标的。第二档无尘室工程股凡轩，我们130推荐的，170通知卖出的。凡轩现在剩多少？今天159。哇，是。请问不要就是耶？嗯，对不对？带进带出不要就是耶？嗯。环球金也很漂亮啊，440开始推荐，开始一路做。涨到630，我们610卖出，卖完之后打回来550，档档都是赚大钱的股票，而且带进又带出。上礼拜送给大家研究报告，6806的生威能源，嗯，送给大家研究报告的时候在115，这两天涨到160，嘛未歹啊，嘛就好个啊。是，哎、欸，115到160，35块呢，35块就30%呢，就30%呢。才多久时间而已，1个多礼拜时间而已啊！你如果涨高的股票，你还想要赚个30%，
很不容易。可是底部的股票一起来 ,30% 很快就会出现。对。哦，所以你要有这样的一个投资概念，底部的高报酬很容易，涨高之后还要争取高报酬，相对难度很高。那股票市场我们进来不是单纯只是为了买股票而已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要的是获利，我们要的是利润的部分，要把它给极大化。在什么情况之下能够让你的获利极大化啊，所以很多观念的部分你一定要啊试着去了解。养成买底部的好习惯 ,30%,50% 就很容易达成。我一直在印证给你看。这一次礼拜天的两场讲座，礼拜天早上台中，下午台北，我就要告诉大家三月的起涨股完全没有涨，现在都要开始起耶。最起码风险小，对不对？嗯，在风险能够控制的环境之下，我们三月份一样来争取30%获利的机会。打电话进来报名。好的，谢谢老师。何燕老师坚持只做底部绩优起涨股，一定会带进带出。会卖股票老师才是高手哦。认同老师的操作，想要领先卡位在底部，赶快把握机会来电报名。这个礼拜天有两场讲座，礼拜天早上在台中，下午在台北。进一步内容可以利用我们稍后的工商服务资讯。嘿，别走开，还有好听的广告。好的，听众朋友，只有在底部买进做波段，你才能够大获全胜。想要掌握三月份有哪一些股票会开始起涨，赶快把握机会来电报名这个礼拜天何燕老师的两场讲座。礼拜天早上在台中，下午在台北。来电报名的电话是02-239-23988 02-239-23988。想要赚取大波段的行情 30%-50%， 赶快把握机会来电报名02-239-23988 02-239-23988。持续回到节目当中，邀请陪伴大家的是华信投顾的林和燕老师。指数创新高，但是最重要的关键是要选对股票，跟对老师。想要掌握新一波三月份的底部起涨股，赶快把握机会来电报名。和燕老师这个礼拜天有两场讲座哦。接下来还有哪些个股可以加以留意呢？请教一下老师。好的。这个礼拜天早上在台中，下午在台北，两场讲座，我要跟大家报告的三月的起涨股，我讲的股票拢是还未起的，完全没有涨，大盘已经起到19,700啦，完全没有涨，而且业绩还很好，好，这种股票你买了，安全、安心，同时资金只要一流入，全新起涨一发动，30%、50%，马上你就。可以看到，你看最近材料 KY， 这是最近两个多礼拜的事情，你们都看到了，对不对？从800块钱涨到1110，我们1095卖出，今天打回到940，上的8%，两礼拜我还洗干，很多人有跟啊，假货都倒球博，对，我也不怕你跟呐、啊，有钱大家一起赚嘛，林和燕已经够仁至义尽了，买进也跟大家分享，卖出也提醒你。哦，都做到这样子了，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们在被他讲啊，这样都没有办法激励你在股票市场赚钱。安尼金价唔是块加油，是你爱加油啊！是啊，我跟你讲阿伯啊，对，都讲那么白了。对，你看深威能源也是啊，研究报告也有送给你们啊，上个礼拜的事情而已啊。嗯，从110飙到161，有来索取研究报告的也都知道啊，马龙展雅啊，我最近这两天我在布局一档。AI 概念股完全没有涨的，从170几跌到110，170几跌到110，打底打了6个月，其他 AI 概念股已经都回到高点了，它完全都还没上来。那完全还没上来，熊起码无风险嘛。到时候如果一发动，又是一个底部的起涨，因为每天节目时间大概都只有20分钟而已，我不可能所有股票，上市柜1700家呢。我怎么可能所有股票都说脚稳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节目里面我只能选择性的、重点式的跟大家做报告。可是演讲会场，我有2点钟的时间，你给我2个小时的时间，我把重要的股票大多数尽量的推荐给你。啊，其实也不用太多啦，人家说会赚钱的2-3支就够了。
啊，所以高价的、中价的、低价的，我各选择两到三档。那你听完之后，再从里面去挑选，你较喜欢的。有些股票八字不合，阿拉看都不会顺眼，那也不要强迫自己一定要嘛，对不对？是。股票有时候为了要赚钱为主要原因，我当下 kimoji 啦。嗯。一开始就本来就很喜欢这种股票，对，看了会顺眼的。有些股票怎么看都看不顺眼，那就不要强迫自己买。对，好，所以大概高价、中价、低价各推荐了两三档，你再从里面去挑个啊两三只股票，这样都够了啦。买太多资金打散掉也没意义。所以这次的讲座很重要、很精彩，尤其指数已经来到19700了，你一定要找安全又能够赚大钱的机会，不是在盲目的追高。盲目追高，你的风险下场都会很严重。等下广告时间，打电话进来报名。礼拜天早上台中，下午台北的讲座。好的，谢谢老师的重点观察以及分析。买点才是决定胜负的关键，我们一定要在行情发动前先卡位，你才能够领先市场。想要复制材料 KY、 森威能源、技嘉、汉唐、凡轩还有微软的成功模式，赶快把握机会来电报名这个礼拜天何彦老师的两场讲座，主题就是新一波的三月份起涨股。进一步内容可以利用我们稍后的工商服务资讯。时间的关系，节目就进行到这里。感谢华信投顾的林和燕老师。好，祝大家操作顺利。嘿，别走开，还有好听的广告。好的，听众朋友，指数创新高，接下来个股选择非常的关键。想要掌握新一波三月份起涨股，赶快把握机会来电报名。何彦老师这个礼拜天有两场讲座，礼拜天早上在台中，下午在台北。来电报名的电话是02-239-23988 02-239-23988。行情是不等人的，赶快把握机会。02-239-2398802-239-23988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